好，镜头来到国外，看到印度北部有一座知名的神庙，在新年的第一天却发生了憾事。当地媒体报道说，大批的民众呢，在昨天晚间涌入位在查摩语克舍米尔的这个毗湿诺女神庙呢，来做这个跨年的祈福。没有想到呢，在清晨两点多的时候，有信徒是在圣殿外面发生争执，结果就引爆了一些推挤的冲突，最后竟然变成踩踏的事件。初步调查显示，至少是有12个人不幸的在这一起事故当中死亡，还有20个人受伤。那么警方暂时没有公布踩踏事件的一些相关细节，包含像是当时寺庙里头到底有多少人，还有他们争吵的原因，而神庙目前也已经暂停开放。